次的那个闯关活动非常是个非常非常创新的一个活动。那个部分的教育训练呢，是它是结合生活化，那跟实物化，真的蛮刺激，好紧张哦，好棒哦。有没有很熟悉啊？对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是非对错那个部分，我心里面明明觉得我这个答案是对的，可是当大家要跳对还是错的时候，往往你那个答案都会被人家影响。他那个题库是非常包罗万象，是硬邦邦的那种填鸭式的去念那些，是能涉猎到各个层面的。比如说你没有实际的去接触的话，可能就会闯关失败。收获蛮多的，受到我们局里对我们各方面训练上都有非常一个扎实的一个训练机。这个平常的业务方面能够多充实自己，希望大家来互相鼓励，希望下次可以再继续。其实进前六强很简单，我们就是。我很认真呢，我还进榜呢，就是嘛，耶！下一个就是你。第一关井然有序，两位同仁分别答题，第一位同仁答对后，第二位同仁才能回答，若第一位答错就丧失挑战机会。第二关攻占堡垒，堡垒攻三关，答对可前进，答错就后退，三关都答对才算闯关成功。第三关是非对错，出题哨音后，参加同仁向前跳或向后跳，选出正确答案哟。第四关绝佳搭配，各组依题目在时限内于答案卡区寻找正确答案。第五关步步高升，分为两阶段，各组最快答对五题的同仁可晋级第二阶段，接着透过笔试筛选出八位进入口试，以现场抽题，及时答题。